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由对阿网出品的机械制图教学课程，我是主讲丹丹老师。好，今天我们讲的内容是凹凸 CAD 机械设计课程的第一讲，绘图环境设置。首先，我们打开 CAD 界面，在机械设计的时候呢，我们需要进行图层的设置。不同的图形对象经常要用粗实线、细实线、细虚线和细点划线等不同的线型来区分。此外呢，还有尺寸标注和技术要求等注释对象。凹凸 CAD 它把颜色、线型、线宽作为图像的基本特性，用图层来管理这些特性。那么对于每一个图层来说，就相当于一张没有厚度的透明纸，并且有一种特定的颜色、线型和线宽，在不同的纸上绘制不同特性的对象，这些透明纸重叠之后便构成了一个完整的图形。那么在进行机械设计的时候，我们就需要设置一些特定的图层。好，首先打开图层特性管理器，我们来新建图层。首先建立一个轮廓线层，颜色可以设置为黄色，轮廓线的线型是实线，它的线宽我们一般默认为一般设置为 0.7。继续新建细实线层，颜色可以设置为绿色，线型仍然是实线，线宽一般选择 0.3。建立一个中心线层，颜色是黄色，颜色可以设成红色吧。线型，中心线呢是点划线，所以我们这里需要选择点划线，进行加载，找到点划线。这个，好，我们确定之后选择。然后确定，线宽同时是 0.3。接下来我们新建一个虚线层，颜色黄色，线型呢是虚线，这里没有，所以我们要进行加载，找到虚线，第一个，确定，选择虚线，线宽 0.3。再建立一个剖面线层，颜色设置成白色，线型呢，我们选择实线，线宽 0.3。我们还需要新建一个文字图层，颜色呢，我们选择绿色。好，线型实线，线宽呢，我们可以默认。最后还需要一个标注的图层，颜色选择青色，线型线宽默认就可以了。这就是一般机械制图中常用的图层。建立好之后关掉。接下来我们要画一个图形，来阐述图层的控制以及图层的转换。好，我们画一个孔的剖视图。假设它是长200，高80。我们用一个镜像，
关掉正交模式，然后才可以进行样条曲线的绘制。好，在这里呢，我们需要打上剖面线，填充，比例可以选择4。还有中间一段需要中心线。好，这就是一个我们用0层绘制出来的孔。但是呢，我们在绘制的过程中，需要知道每一个线型它应该对应不同的图层。对于剖面线来说，我们要把它放到剖面线层中去，点击，这样的话，虽然还是白色，但是已经切换完毕了。中心线切换到中心线层去，边线是轮廓线，切换到轮廓线层中。样条曲线跟细实线，这样的话呢，一个孔还有这里也需要是轮廓线，我们给它改过来。这就是一个比较规范的孔的剖视图了。那么在这里，我们要重点讲一下图层的控制，图层控制中的解锁和锁定。那么默认的时候，它每一个图层应该是解锁状态的。假如说我们想要删掉一个剖面线层，可以直接选中删掉。这里假如我们想要删掉剖面线，可以直接点它，然后删掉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发现它突然很大一部分都没有了，为什么呢？这是因为剖面线它和周围的边界线是相关联的。那么这里我们要怎么样正确的删掉剖面线呢？这里有2种方法。首先，我们看一下，直接点击剖面线，会发现它是好多图层在一起的。所以我们刚才在进行剖面线添加的时候，在这里要把关联去掉。而且在我们的实际绘图过程中，关联一般也是不选的，就让它们不关联。然后再选择角度、比例，再添加边界。这样的话，我们添加一下这边，确定。可以看到，再点的话，它跟周围是没有关联特性的，可以直接删掉。这是一种方法。再一种，如果已经变成这样了，应该怎么办？就需要锁定它周围边界的图层。我们看到这个剖面线跟它相关联的边界有轮廓线，锁定，还有一个细实线层也进行锁定。然后再回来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和剖面线相连接的边界已经变成了灰色。这个时候我们点击一下试试，还可以选中。如果我们删除呢，已经删不掉了。这就是说，在这种状态下，它虽然可以选中，但是不能编辑。那么我们点击剖面线删除，就可以直接删掉，而不影响其他图层，因为其他图层已经在锁定的状态了。操作完之后就可以进行解锁。好，这样的话就只删掉了剖面线，而留下了其他的线。这就是有关图层的应用。接下来我们进行作图状态的设置。在这里我们主要讲捕捉、删格和正交。那么我们下面通过一个例子来了解捕捉、删格和正交它们分别的功能以及优势。好，大家看一下这个例子。我们主要要用对象捕捉来画它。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外面是一个正四边形，边长是160，
里面是一个内接的圆，它的对角线需要画上，最里面还是一个小的正方形。那么我们要怎么画呢？首先，当然是画最外边的四边形，边长是160。好，我们来画一下。首先，我们需要画一个正四边形，点击直线命令或者输入 L， 选择第一个点，我们可以任意选一个点。在这个时候呢，打开正交，大家可以看到它就是90度方向。好，我们向下画一个160，右160，向上160，然后 C 闭合或者直接连上。接下来我们画对角线，因为开启了对象捕捉，那么可以直接从这个交点到另外2条边的交点。在画的时候需要把正交模式关闭，否则的话就只能是90度方向上的。重复直线，第一个点就是2条边的交点。好，另外2条边的交点连线，确定。接下来我们画圆，圆是一个内接圆，我们可以用对象捕捉，捕捉到圆心。就在2条对角线的交点。好，另外它的半径在哪里呢？我们可以捕捉到四边形的中点，那么它的半径就在这里，内切。接下来我们要画小正方形。我们发现，回来这个图，我们发现小的正方形它的顶点在哪里呢？在对角线的1/4处。那么这个点怎么确定？可以通过这条线。好，我们先画这些线。回到我们的界面中，直线命令，从一条边的中点，这个点是垂足，也是可以捕捉到的，我们直接连上。其他的也是。我们画出4个这样的线。好，接下来怎么画呢？直接把这几个点连在一起，就是一个小的正方形。我们连一下。好。大家对比一下这个图，是完全一样的。那我们还缺什么呢？中心线，还有尺寸标注。好，我们画一个中心线。大家注意，画中心线的时候，我们习惯这样画：画一组完全相等。然后正交的线在这里，把它放到中心线层。这里我们还需要进行一个缩放，1.1倍。好，这样的话中心线就画好了。需要注意的是，2条中心线它们的终点一定要在同一个点上。举个例子，比如说这条中心线，这么长，那么它的终点在这里。我们可以看到，我们可以随意移动这条中心线。那么这个终点必须和另外一条中心线的终点在一个位置，这样，然后它们的长度要差不多相等。在画正方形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很容易的让它们相等。当然，在画其他图形的时候可能不那么容易，但是最起码要保证这2个终点是一个点。这样的话就画好了。标注呢，我们将在以后的课中详细介绍，这里就不做赘述了，删掉它。接下来我们使用捕捉、正交以及栅格的功能来绘图。大家看一下这个图，我们分析一下。
一个外框，加上一个里面画一个圆。那么我们首先要画外面的，就从 A 点开始画。我们可以看到呢 ，AB 的距离是15。好，回到软件当中，我们需要打开捕捉模式，左下角捕捉模式，打开以后它是蓝色的状态，同时要保证山格显示。接下来我们要画一个15的线段，指定第一个点，任意一个山格处指定。点完以后，可以看到每一个山格它的距离是10。我们需要的是15，那么呢，我们可以更改设置。在下面的草图设置中，我们可以点击捕捉模式，右键设置。启用捕捉，可以在 X 轴间距、Y 轴间距中做更改。我们把它设置为5，之后确定。我们再来进行捕捉，指定第一个点，任意指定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看到它每动一下，它的距离是5。好，15，AB 15就是我们刚才要画的图。BC 是一条斜线，我们可以直接进行绘制、捕捉。好 ，BC 就出来了。我们再看 CD， 38减5 33，我们可以直接画，直接输入33。好，右边是30，在这里我们要打开正交模式。那么大家也会发现，正交模式并不是一直开着的，我们只在需要的时候打开它，仍然是正交的。向左，我们看一下距离25，输入25，之后连接，关闭正交模式，闭合。这样的话，它的外框就画好了。接下来是圆的定位。距离 ED 这条直线是18，距离 CD 这条直线是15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开始画圆。我们点击圆的命令，此时它就在15的这条边线上。我们可以看到它自动捕捉到终点，那么向左移18，确定。好，那么圆就得到了定位。那么圆的直径是20，我们输入半径10，这个图就画好了。所以可以发现，使用捕捉、正交以及山格的时候是非常方便的，我们可以很快的画出一个复杂的图形。接下来我们讲图层界限的设置。要知道 CAD 其实并不是一个无限大的图，我们在绘图的过程中经常要用到不同的图纸，那么在这里我们就可以设置它图层界限的范围。怎么用呢？在格式中选择图形界限，然后这里就可以定义它的左下角，我们一般默认是00，确定。然后它的右上角点，我们在这个命令行里面可以看到420、297，也就是 A4 纸的大小。我们这里也可以直接点确定，这就是一张 A4 纸的大小。这样呢就可以控制绘图的范围了。当然，一般情况下我们并不需要直接设置图形界限。在后面的样板文件中，我们会讲到图纸的选择。选择好图纸之后，也就不需要进行图形界限的设置了。
好，接下来我们讲一下自动追踪功能。这里呢有极轴追踪、对象捕捉追踪、参考点捕捉追踪，还有自动追踪的设置。好，首先是极轴追踪。极轴追踪的开关在这里，点击一下，呈蓝色状态，现在就是打开。我们右键进行设置。我们可以看到极轴追踪这边有一个增量角90度，我们要添加几个附加角，这样的话做图会更方便。比如说我们可以加一个30度，加一个45度、60度、90度已经有了，那么我们再加一个135度。这里的附加角呢，最多可以增加10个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，我再增加一个120度。好，确定。那么我们可以画一个等腰梯形，来看一下极轴追踪它的优势。我们用直线命令画一个20，然后我们要一个60度的角。好，在这里是120。比如说它的长度设一个15，打开正交模式。这样的话呢，需要在这个点关闭正交模式，仍然是60度。打开追踪，60度，好，我们把剩下的修剪掉就可以了。那么在这里我们要注意呢，在使用极轴追踪的时候，系统将沿极轴角以及它的整数倍角度和附加角的方向进行追踪。极轴角也就是90度，它的整数倍角度180度、270度，还有附加角，刚才我们已经设置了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设置。另外需要注意的一个就是极轴和正交，它们两个是不能同时打开的。如果打开了其中一个，那么系统就会自动关闭另外一个。接下来我们要进行一些其他的设置。那么我们看一下，在刚才的捕捉模式下，右键点击设置，我们要在极轴追踪这里对象捕捉追踪设置，它需要点用所有极轴角设置追踪，这样的话在所有的方向上都可以进行追踪了。然后对象捕捉，我们打开启用对象捕捉，启用对象捕捉追踪。在这里对象捕捉模式，它下面所有的我们可以看一下，端点、中点、圆心、节点、象限点、焦点、延长线、平行线，这些全部都选上了。那么在我们常用的一些里面，我们可以关掉一些不太常用的，比如说平行线啦、外观焦点这些，插入点，其实节点一般也用不太到，还有象限点也可以关掉。好，确定。这样的话设置就完成了。那么接下来我们仍然用一个例子来学习一下对象捕捉追踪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图。首先呢，我们需要设置一下绘图环境，在软件当中，我们还是利用草图设置的命令。我们需要注意到呀，在这个图当中呢，它的对象捕捉的点，刚才我们看到有中点、圆心、象限点，那么我们就要把它选上，然后确定。
极轴追踪的增量角，我们应该设置成15度。好，它的方向对，用所有极轴角设置追踪，确定。第二步，我们要启用极轴追踪对象捕捉和对象捕捉追踪功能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都打开了之后，我们先画外面的那个框线。我们的关键呢是在这个外框的基础上画它圆的位置。那么圆的位置怎么确定呢？首先我们点击圆的命令，从中点开始向右，它的距离应该是10，然后半径是7.5，半径7.5。好，这样的话第一个圆我们就画好了。接下来我们要确定另外2个圆的位置。我们看到呢，另外2个圆的位置是在，它们是关于中心线对称的，然后30度，距离圆心的位置是18。那么我们利用追踪，可以直接从圆心开始，然后找到30度的轴，输入18。这样的话，圆心的位置确定了，然后发现圆的半径是4，输入4，这个圆也就确定了。我们可以镜像，这样的话，这个图形也就画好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讲一下自动追踪功能里面的参考点捕捉追踪。参考点捕捉追踪呢，我们用一个自动追踪的图例来理解一下。我们看一下这个图。从 B 点开始 ，A 点应该是这个点 ，A、B 是一个10、38、30，然后 F 和 G、E、F， 我们可以看到应该，由于 E、F 是不确定的。FG 的长度也是不确定的，那么我们从 A 点开始画 ，AB 是一个10。好，我们现在回到软件的界面，点击直线命令，任意一个点，然后向下画一个10，我们给它放大，右边是38，往上30。这个方向上呢，我们可以任意绘制一个长度，等到最后的时候可以用剪切进行处理。好，任意一个长度。之后，我们再打开原图，发现呢，它 A 到 D 的距离是20，然后有一个角度，可以很容易的看出来它应该是30度，也就是说在30度的方向上有一个20，之后在有90度的方向上画一个5厘米的长度。好，我们先画一个20，30度的方向。由于刚才我们已经设置好了它的这个极轴角，30度、20，我们可以直接输入20。好，在90度的方向上，也就是说垂直于刚才画的那条直线，是一个5。好，5画出来之后呢，它要跟这条直线相交，那么我们可以直接画出来。它还跟5的这个是垂直的线段。好，我们直接也是画出一个任意长度。多余的部分呢，我们可以剪切掉，用剪切命令。好，这样的话，一个外围的基本的图框我们就画出来了。接下来呢，还需要画中心的一个圆。那我们看一下圆的定位，距离底边 BC 是10，距离右边也是10，然后它的直径还是10。那么我们应该怎么画呢？我们呢，首先点击圆的命令，然后呢，
指定圆心，圆心在哪里呢？我们可以用 from 命令 from circle 的基点，我们选择右下角这个点，然后偏移多少？那它应该是向左10，向上10，那么就应该输入的是 ant -10，然后10输入，这样的话圆心就定出来了。那么它的直径是10，半径也就是5。这样的话呢，整个图我们就画好了。大家看一下，是一样的。好，这就是自动追踪功能。那么我们对自动追踪功能如果需要设置更改的话，我们需要在哪里设置呢？打开工具选项，这里有一个绘图。那么我们可以改的就是自动捕捉标记的大小，还有靶框的大小，这些呢一般默认就可以了，不需要太大。然后点击确定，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习惯来。好，最后呢，我们做一个平面图形的绘制，用到今天所讲的所有的，来比较系统和完整的做一个图。把这个删掉。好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图。中间包括2个同心圆，还有外围的一个同心圆，2个小圆，左右2个小圆，它们的距离是60。好，那么我们首先应该画的就是中间的2个同心圆以及外围的一个大圆。好，那首先我们先来画圆，是一个直径25和一个直径40的圆。任意一点25，它的一半就是12.5，还有一个直径40，右键。有的人会说，老师为什么你什么都没有点？其实我点了右键，右键就是圆重复上一个命令。那么可能有的同学呢，他右键不是重复上一个命令，那么我们应该怎么做呢？好，这个先画出来20。我告诉大家，在这里更改一下，工具选项，然后呢，用户系统配置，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自定义右键单击，我们点开。在默认模式里面，这里有一个没有选定对象时单击鼠标右键表示重复上一个命令，这个要选上。好，应用并关闭，这样的话就设置好了。接下来我们还是一个圆，我们可以直接使用右键。现在的右键呢就是刚才的选项，是上一个。那么我们还需要点击圆的命令。圆，那么这个圆的半径是多少呢？我们可以看到，看一下它的直径是75，半径是多少？有人说，哎呀，老师我算不出来。好，那么就不要算了。75，我们可以直接输入75，然后除以2，杠2，这样的话，它也是半径的意思，就出来了。下一个我们应该要画上下的2条横线。上下2条横线之间的距离是30，我们用直线命令来画。我们从圆心往上追踪一半的距离，也就是15，输入15。好，我们往左的话需要跟这个交点，需要画到它的交点。那么画一个交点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在这里我捕捉不到那个交点怎么办呢？为什么会捕捉不到？你看，这样的话它不是一个平直的线，很难捕捉到。看，这样画出来似乎它不是一条直线。那么这个时候我们需要怎么做呢？打开刚才的草图设置，在对象捕捉里，我们需要把最近点去掉，因为最近点它会影响到我们对点的选择。好，去掉最近点我们再来重新画一遍。
从圆心开始向上15，好，向左看，这样的话就很准确的捕捉到这样的一个点，这个焦点准确捕捉到了。然后呢，我们接下来需要怎么做呢？需要把这一节剪切掉。好，我们用一个修剪的命令，把它剪切掉。好，然后我们看一下，它之后的图，接下来是下边也有一条直线，我们这条直线可以镜像过来，然后镜像的中心，好，这样画出来以后，右边也同样跟它一模一样的，所以还是镜像，中心在圆心向下。好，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看到一个几乎一样的轮廓了。把多余的部分剪切掉，上面和下面剪掉。这样的话呢，它基本的图形就出来了。接下来我们要画左右两个对称的小圆，是直径为8，左右两头它们圆心的距离是30，圆心的距离是60，那么它距大圆的圆心就是30。好，我们画一个小圆，从圆心开始往过追踪30，然后直径是8，我们输入4。好，同样我们可以用右键，然后34，当然也可以用镜像。好，这样的话呢，这图形我们基本上就画完了，但是需要注意的是，还需要添加中心线。好，我们把那个圆的直径这边中心线改到中心线的图层。同时呢，因为它要出头嘛，已经告诉过大家了，我们用 SC 指定基点圆心，然后放大1.1倍。好，这样的话呢，中心线就画出来了。接下来我们还需要画小圆的中心线。小圆用同样的方法把它的中心线画出来。好，然后放大，指定基点还是圆心。由于刚才我们的比例因子已经选1.1了，所以直接确定它就是1.1倍。我们可以将它镜像。好，那么中心线呢就画好了。那么其他的线我们注意到，它应该是在轮廓线的图层。那么怎么样可以直接让它在轮廓线层呢？如果一个一个选的话，显然是比较麻烦的。那么这个时候大家回想一下我们之前用的对图层的一个操作，我们可以锁定中心线层。好，然后就可以直接全部选上，转移到轮廓线层。好，这样的话呢，它就属于轮廓线了。我们再把中心线层解锁，这就是一个比较完整的图形。好，我们对比一下，发现下面还有一个虚线，是一个10，我们画上虚线，从右端追踪一个5，好，跟它相交，可以用拉伸的命令，任意一个点都可以拉伸。镜像，然后同样这两个点，我们把它放到虚线里面。好，这就是一个比较完整的图形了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会发现它的虚线和中心线的线形似乎并不明显，没有关系。当它在放大的时候，它是可以显示出来的。好，这就是我们这一节课的内容。希望大家下去好好练习。